台電核二廠擱設白賣台集體收人烏西錢，檢方昨約談核二廠5個前現任主管甲職員和廠商是攏總9個人報案，其中前廠長、現任副廠長甲科長是攏互聲押禁見。台電這邊是回應講會全力配合偵辦，加強內部的管理。表情嚴肅，核二廠生產的前廠長被傳到北檢訊問，伊以前的同事包含現任的世電副廠長甲真濟受賄組成員，共款者約段名單，全部加入台電核二廠押出的集體收錢備案。幸好生產的前廠長、現任的世電副廠長甲生主科長攏被聲押禁見核准，另外2人30甲50萬交保。今日地檢署涉案廠商也陸續被帶轉去訊後請回。北檢查出，核二廠7、8年前辦理的4件採購案，3間特別廠商為無要被刁難，順利履約結案，實嫌提前疏通。涉案的5個核二廠官員涉嫌收烏西錢將近1,000萬。其實檢方去年才查出，生產的前廠長涉嫌收烏西錢。第2024年採購案，各項特定業者得標，協助完成驗收。迄時陣，為伊的徛家天房，佫超出大筆現金。雖然專案定價起訴，毋過北檢調查無停落來，關鍵就佇當初得標的廠商頂懸。這些好廠商出來有一本行事曆，用手寫清楚記真濟項標案的送錢日期、地點甲對象，互檢方懷疑，伊毋但家己送烏西錢，也登記作為核二廠官員，甲其他廠商的白手囊。這擺被約談了後，500萬交保。相關的資料都已經提供給檢調單位，全力配合偵查。疑似涉案人員都已經暫時調離原來的職位，前廠長也已經遭到免職的處分。針對這個內部發生這個連戰的案件，台電也會深切反省，持續精進採購的一個業務制度。台電核二廠2部機組陸續在2021年甲2023年停止運轉，進入對核階段。不過對核前後攏有貪腐弊端。台電回應全力配合偵辦，強化內控防備。記者綜合報道。